嗨，我是林伟，很高兴跟你在这一则影片当中见面。那今天呢，我很高兴的要跟你介绍我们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的最新产品。那这个产品呢，就是我们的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啊，它是一套非常非常强大的软体。那我以前制作过很多不同的视频影片，那这一套系统呢，是我目前看过可以快速制作出影片视频里面算是功能最强大的一套。 OK， 例如它有什么功能，它有可以让你直接在它的程式里面，在它这个软体里面直接去搜寻你想要的任何的图片，网络上任何的图片。那你还可以把你的简报，你现在制作过的简报或者是你的 Word 档案直接丢进来变成影片，它可以非常快速的让你汇入你的 PowerPoint 或者是你的 Word 的档案，然后把它制作成 Video， 然后它也可以加上背景音乐，甚至是它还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功能，就是它可以让你输入的英文或者是数字，它可以直接练出来。中文目前它还没有办法支援，但是它可以直接练出你的简报或者是你的里面任何的文字档案的声音。 OK， 这是非常非常难得的，因为其实我们大部分的软体啊，有时候你都需要自己配音，特别是一些你希望有一个背景的旁白可以帮你练出一些像英文的一些单字啊，或者是一些数字的时候，你没办法，你只好自己录，因为系统它的软体没有支援。但是这一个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的精灵，它有支援这样子的功能，所以非常让我惊艳。 OK， 好，那我简单来示范一下。例如它这一个软体，它可以直接在这边 input 你的 PowerPoint， 有没有 PPT， 你的档案跟你的 DOC， 就是你的 Word。 那我们新增一下 PowerPoint 的档案。OK， 你看我这一个资料夹里面有个林伟网络行销的 PowerPoint 的档案，我把它新增进来。OK，我的这一个 PowerPoint 影片就进来了，然后你就可以在下面这边去切换。 OK， 你就可以在下面这边去切换它的页面，然后而且很重要的是，它这边你可以再新增背景的图片，例如你可以新增背景的图片，把它换成这一张，它背景图片就换了。那像第三个，这个就插入图片 ，OK， 一样你就可以插入你的图片，我们这边就不示范。那第二个这个呢，就是插入你的声音档案，例如我插入我的声音档案 ，OK， 到时候影片播放出来就会有声音。像你汇入你的 PowerPoint 或 Word 档之后啊，你就可以直接，如果你这个 PowerPoint 你没有要再做修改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在这边 create 你的 video， 就是把它汇出来 ，OK。那我刚刚提到它其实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功能，就是它可以练出英文或者是数字，它目前还没有办法练中文，但是例如我这边输入林威 marketing， OK， 然后下面输入 great， 你看等一下我汇出的时候，它就会把这个英文单字练出来，非常非常强大。OK， 好，我们这边就示范直接汇出。汇出它可以汇出成三种档案，三种格式的档案，像 FLV 跟 AVI 还有 MP4。 那 MP4 通常我都会汇成 AVI 或 MP4， MP4 的档案会比较小一点，所以我们这边汇出成 MP4。 OK， 你按存档它就开始汇出，然后你等一下就会看到它汇出之后，你可以看到你的简报就已经变成了一个有音乐背景的 video， OK， 非常非常的强大。这个就是它这一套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最厉害的地方。 OK， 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汇出成功了，已经汇出完了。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回到你刚刚汇出的那个资料夹，我们刚刚是汇到这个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的资料夹。 OK， 这边有个 test video，那我们把它点开。OK， 你有听到它刚练出来的声音吗？就是 Lingway Marketing Great。
他只会练中文哦，只会练英文跟数字，中文目前他还没有支援。当然未来搞不好他这个软体 update 之后更新之后，然后他有可能会练英文。OK， 我们来播放一下。Limp Wake Marketing Great。它就变成一支 video， 你看它可以自由的去变换，那切换时间你可以在软体里面直接调。它这边有可能就会电出的声音就是什么，就是这个里面的数字跟符号它都会电。OK， 你有看到吗？它非常非常厉害，就是很快速的把你的简报或者是你的 Word 档案，例如我们这边把这个关掉，我们再汇入一个我们的 Word 档案。我们这边有个 Word 档案，是台湾人风手机居亚太之冠。OK， 你看这一支。是 Word 的档案，那你也可以把它加入音乐，然后我们再帮它加一张图片，加一张图片。OK， 图片假如你不要，你就按右键可以 delete 掉。那它图片的大小呢？你可以在这边去拉它调整。OK， 例如我们现在长这样，好，那我们再把它绘出成 video。我们这个打 test two， 。OK， 然后它就会开始输出，就是创建这一支 video。Exclamation point Google。OK， 它就创建成功了。Slash Google。81%，80%。那这边可能要抓一下，因为我刚刚绘出的时候，它绘出之后，它可能会拉到比较上面，所以会挡到一些字。Google 2013 50%，3G 50%。OK， 你有没有发现，因为这一个文章里面的数字跟英文比较多，所以它就一直练。那你假如全部文章都是英文的话，那它就直接练出来，非常非常强大，这是很强的功能。6%，6%2%58%Google93%3%。 OK， 好，那我刚刚讲这个软体啊，这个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软体啊，它不仅仅是汇入你的图片或插入你的档案哦，例如我们开一个新的，它还有一个非常非常强的功能，就是我很惊艳的功能，它可以在这个里面，有没有发现这边有一个寻找图片，点下去。它这边可以直接在这个软体里面去输入你要的 keyword 关键字去做 search， 然后把网络上的图片搜寻进来。OK， 例如像是它提供了 Picasa、Pinterest， 然后 Amazon 啊、Google 这几个不同的平台里面的搜寻。例如我今天我要去 Google 搜寻，我搜寻行销 marketing， 然后希望它列出30张图片，你就。输入完 keyword， 选择你要的平台之后，你就按 search， 然后发现它左边就把你这个关键字相关在 Google 里面的这些图片都搜寻出来了，非常非常的强大。这个软体的功能真的非常的强，让我很惊艳，而且我觉得我之后也会常用这个软体来制作一些 video， 然后在网络上去。搜寻一些我想要的图片 ，OK。例如，我觉得这张图片很好，你就把它放在右边，点这边向右的箭头。这张很好，你就放在右边。OK， 你搜寻到的任何的图片啊，你就可以把它放在右边，然后右边这边你可以调整它上下的顺序 ，OK。那调完之后，你可以按这个 Finish， 就是完成，它就会汇成。像简报一样的这样子切换的一个影片，它等一下在后面，它就可以直接在这边去做切换。OK， 非常非常的强大。
所以你在里面可以输入任何的关键字，例如我今天可以再输入其他的关键字，像是 English， 然后我输入在一样在 Google 去寻找30张跟 English 相关的一个 keyword 的图片， OK， 你可以按 search， 然后它就会开始用这个系统帮你找，那么还找到很多跟你输入的关键字相关的这些图片出来。然后图片你也可以把它，它预设是 create 成 slider， 就是它的这样子的一个滑动式的一个要输入成影片的一个版位的页面，那你也可以把它储存成 folder， 就是它的资料夹当中， OK， 它这边有个 save to folder， 就是储存到资料夹， OK， 非常非常方便。然后你就可以把你要的图片拉来右边，然后快速的去制作一支影片， OK， 然后好了就按 finish， 它就进来了。那因为我们刚刚前面的图片还没有删除，所以它会放在后面。那如果你刚把前面那个图片删除，它就变成同一，变成一个新的。OK， 好，这例如这边我们再插入我们的声音档案。好，那最后就是我们就把它汇出 Create Video， 然后这边说需要加一些文字在第一张。OK， 例如我们这边加文字。然后颜色你要选一下，不然白色它可能看不到。然后它绘出成影片的时候，它一定需要你加文字 ，OK？ 所以像这边没有文字的时候，你就需要在上面去加上一些文字。当然，你可能加英文的文字的时候，它会比较清楚，而且可以练出来，这是重点。OK。好，我们每一张给它加一个文字，它预设都是白色字体，所以我们要调整一下。好，这边就随便输入，比较快。所以他希望你输入这些文字的意思，就是他希望每一张都有可以练出来的一些关键字，或者是一些数字，或者是一篇文章，然后让你的影片效果做出来更好。OK， 所以这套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真的功能非常的强大，它可以让你在很短的时间内制作出一些很棒的一些 video。OK， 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汇出就可以了。OK， 好，我们第三支 video， 然后你按汇出之后，它就开始自动的汇出，那等它跑完，就可以汇出成一支你要的 video 了。12,313 OK， 绘出已经成功了，你就可以看到绘出的 video 在这边。Linway， 我刚加进去的 market 字，然后它就会直接练出来。OK， 英文跟数字它都会练。111,222,333 OK， 背景音乐就是我们刚刚自己加进去的，所以你也可以自由的去替换。OK， 好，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推出的新产品——影音视频快速制作精灵。我相信这一套软体真的非常非常的强大，让你可以利用这一套软体快速的制作出很多不同的影片视频，放在 YouTube 啊，或者是你的网站啊，甚至是 Vimeo 啊，甚至是其他的一些论坛、部落格、Facebook 等等的平台。帮你24小时带来流量，带来更多对你事业的帮助，让你倍增你的事业绩效，让你成交更多的产品。OK， 那你如果还不太会制作影片视频，那建议你立即购买这一套软体来帮助你倍增事业绩效。当然，如果你加入我们
华人转售前产品第一站的 VIP 终身会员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得到这一套软体。OK， 那希望你未来使用这一套快速制作视频影音的软体，倍增你的事业绩效，成交更多的客户。我是林伟，我们在之后的产品介绍或者是课程再见，拜拜。